狡兔三窟，出处西汉刘向《战国策·齐策四》，释义：三，虚指，多的意思。窟，藏身的洞穴。狡猾的兔子有好几个藏身的窝，比喻隐蔽的地方或方法多。多指做事留有余地，具有多种应变能力。历史典故：孟尝君，战国时齐国的贵族，他承袭其父田婴的封爵，被封于薛地，人称薛公，号孟尝君，战国四公子之一。他在齐国担任相国时，门下有数千名食客，他曾联合韩国和魏国大败了秦、燕、楚三国，因此声名远播，威震一方。孟尝君门下有个名叫冯轩的食客，虽然没有什么名望，却多次提出过分的要求，孟尝君都满足了他。一次，孟尝君询问门客中谁能替他到薛地去收债，冯轩自告奋勇接受了这个任务。临行前，他问孟尝君回来需要买些什么，孟尝君随口说缺什么就买什么。冯轩到薛地后，把百姓欠债的借据全都烧毁，说这是孟尝君的命令。于是百姓对孟尝君感激涕零。孟尝君得知此事后，问他为何如此。冯轩说他见相国什么都不缺，就缺一个义字，因此就以相国的名义将债契全烧了，把义买了回来。孟尝君听了不高兴，但也没有公开责备他，只是渐渐疏远了他。一年后，孟尝君遭人诽谤，被齐王免除了相国的职务，只好回到薛地去。离薛地还有100多里路时，百姓就前来迎接。孟尝君此时才知道冯轩给他买的义的珍贵，但冯轩对他说，聪明的兔子有三处洞穴，才能免于猎人的猎杀和猛兽的追捕，如今你只有一个洞穴，还不能高枕无忧，让我帮你再凿两个洞穴吧。于是孟尝君按冯轩的要求，给了他50辆车子、500两黄金，前往魏国。冯轩见到魏王后，就开始称赞孟尝君才识出众，受百姓爱戴，让惠王深感孟尝君是个有才之人，便马上派使臣去齐国聘请孟尝君来魏国当相国。齐国听到这个消息，十分担心孟尝君为别国效力，便恢复了孟尝君相国的职位，还亲自向他谢罪。这样，冯轩为孟尝君凿成了第二个窟。之后，冯轩又建议孟尝君向齐王请求赐给自己先王的祭器，在薛地建造宗庙供奉，这样一来，齐王就会派兵来保护，而薛地在齐国的地位就非同寻常了。宗庙在薛地建成后，冯轩对孟尝君说，三个洞穴已经凿好，今后你可以高枕无忧了。成长心语：破釜沉舟是一种勇气，也是一种魄力，但它并不适合所有人，也并非适用于所有的情况。更多的时候，我们需要为自己留一条后路，当自己被逼无奈的时候，起码还可以有一个藏身之所，这便是狡兔三窟的智慧。对我们平常人来说，凡事要学会留有余地，话不可说满，事不能做绝，留有余地才有回旋的空间，留有余地才能做到均衡、对称、和谐，留有余地才能做到进退从容、身躯自如。